今天要分享修眉笔的小工具，像这种砍刀式眉笔啊，几乎就是要自己修嘛，自己修，然后就是常常用完就要修，用完就要修。可是有时候没有那么多时间修，或是说你用刀片修完之后啊，你还是觉得它的那个笔尖的地方啊不够扁平，然后那个勾勒出来的线条还是会比较粗犷一点的时候啊，可以用这种。这个是磨砂纸哦，磨砂纸它一般我们都是拿来抛光嘛。那你当你修完眉笔之后，你还是觉得它的眉峰这个它前面这个地方你想要再扁平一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磨一磨。你这样磨一磨之后啊，它这一块啊就会变得比较，有没有看到？它就会变得更扁平。那这样子，我们在画一些线条的时候，毛流感啊，